根据移动应用市场研究机构 AppMagic 的数据显示，自从2016年以来，任天堂通过手游业务吸金大约15亿美元。但目前种种迹象表明，这家日本老牌游戏厂商很可能打算放弃手游业务。一方面，任天堂似乎不打算发布任何新手游；另一方面，在任天堂正式发布的6款手游产品中，有2款已经停运。此外，任天堂于近期公布了2024财年 Q1 财报。在财报中，任天堂几乎没有提及任何手游产品，只将手游业务笼统地划入到了其他收入板块中。早在2013年，日本游戏公司攻壳在线凭借着手游《智龙迷城》的成功，股价暴涨，市值一度超过了任天堂。无奈之下，后者选择入局手游业务。2016年，任天堂首款移动端产品 Miitomo 正式上线，但该作本质上是一款社交产品。游戏内容也比较有限，后续因为流失严重，Miitomo 仅运营了不到2年就宣布了关服。后来，任天堂将旗下的第一代 IP 马里奥请了出来，在2016至2019年间发布了《超级马里奥酷跑》、《马里奥医生世界》、《马里奥赛车巡回赛》等产品。但《马里奥医生世界》于2021年关服，其余2款产品也鲜有更新。据统计，2020年任天堂以126亿美元的收入，在全球游戏厂商中排名第五。但实际上，自从2019年起，任天堂的手游业务就已经出现了明显的下滑趋势。除此以外，任天堂旗下的其他业务都在蓬勃发展。《塞尔达传说：王国之泪》累计销量已经达到了1851万份，随时全球总销量接近1.3亿台。超级马里奥兄弟大电影已经成为有史以来票房最高的游戏改编电影。考虑到这些情况以及竞争激烈的手游市场，放弃手游业务或许是任天堂一个明智之举。